2013年，一位到非洲进行支援建设的中国工程师，在路过一个村庄时，听到了一个女性凄惨的叫喊声，抬眼看到三名当地女子正在殴打着一个瘦弱的女人。这名中国工程师虽然于心不忍，但也不想惹上麻烦。可这时，那名被打的女子突然用中文向这位工程师求助，看到自己的同胞遭人虐待，这位工程师再也忍不住上去制止了三名当地女子，救下了惨遭殴打的中国女性。这个被人虐待的中国女子是谁？为何在距离中国万里之外的非洲惨遭人毒打？这个女子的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事情还要从2010年说起。当年18岁的湖北女孩陈怡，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湖北武汉的一所国家重点大学，金榜题名，一家人自然是非常开心。这个女孩子的父母都是公务员，自然而然也深知教育的重要性，自小时候开始就对陈怡在学习上面非常关心。几个月以后，陈怡父母将女儿送入了校园。陈怡早就已经在父母的培养之下养成了对于学习的专注，外加上本身是个女孩子，在性格上也比较安稳。在大一的学习生活当中，陈怡一直将自己的大部分心思都放在了课业学习上。陈怡因为家庭条件极好，生养得十分漂亮迷人，刚刚进入大学没多久就遭遇了不少的男同学对其展开追求。陈怡当时也完全没有想过要和大学里面的男同学发展关系，就将这些人冷冰冰的一一回绝。久而久之，陈怡在这所大学当中也有了一个冰山美人的称号，有人还用一段古文形容陈怡，她是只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焉。陈怡拒绝了无数的追求者之后，原本觉得自己的生活应当会平淡许多，这种日子实际上并没有持续多久。因为这一次，陈怡不是被人追求，而是自己心动了。在升入了大二之后，学习能力极强的陈怡已经适应了大学的学习节奏。在安排好了自己的时间之后，陈怡发现自己还有很多课余的空闲时间。而这些空闲时间里，陈怡还是选择在大学校园的图书馆中度过。一天，陈怡像往常一样，在上过当天的课程之后，前往图书馆准备继续看书学习。可这时却有一个男子拦住了陈怡的去路。陈怡一抬头发现，拦住自己的那人是一个外国留学生。从外观上看，这个男子皮肤黝黑，显然是个非洲裔外国人。但是外国人的长相，一般人也没办法看出来年龄。这个非洲裔外国人用着十分生硬的汉语表示，他是刚到这间大学不久的非洲裔留学生，因为需要到学校的办公楼办理一些手续，可是问了很多人都没办法顺畅的交流，就询问陈怡能不能帮自己指指路。陈怡听到这个外国人说的中文，不仅腔调怪异，而且用词上还有着很多的错误，虽然能勉强听懂，陈怡也感觉对方中文都说成这样，自然而然可能也听不太懂。好在陈怡的英语水平不错，就用英语跟对方指明了道路。那名非洲裔的留学生虽然听懂了陈怡说的英语，但是里面有很多是这个学校的一些标志性建筑。这名非洲裔外国留学生就十分抱歉地请求陈怡，如果不麻烦的话，能不能帮自己带个路。陈怡想了想，也觉得自己所在的这个校园面积还真不小，出入学校的时候自己也曾经有些头晕，而对方又是一个外国人，学校内用中文标识的路牌自然而然也是不大可能看得懂，寻找起来或许还真的挺困难。陈怡同时也觉得自己当天已经没课了，去图书馆也不过是为了打发时间，于是就同意了给这个非洲裔留学生带路。路上两人就自然而然地交谈了起来。这名非洲裔男子自称叫做布利，来自美国西海岸的加利福尼亚。陈怡也很好奇，对方既然是美国人，美国本地的学校也不少，干嘛选择到中国来留学呢？布利则表示，他从小就看到了许多有关于中国的纪录片和一些带有中国元素的电影，所以对于中国就非常的好奇，当得知有机会来到中国进行留学，自己就想也没想，也就成为了一名留学生。陈怡此时对于眼前的这个自称来自美国的男人，从内心深处是有着几分佩服和羡慕的。陈怡觉得对方为了达成自己小时候的梦想，居然就敢只身一人远赴万里来到中国进行留学生活。他选择来到中国留学，可是汉语水平却非常糟糕，想必对方也是一个性子里都非常喜欢冒险的人吧。布利后来也表示，他只是听说中国这边的人从小都要学习英语，于是就觉得就算汉语说得不好，在交流上也不会很困难。而且从大学的宣传图册上来看，这个城市的很多路标上都有英文，布利就觉得就算中文说得不好，也应当不会有太大问题。陈怡一得知对方是这样想的，情不自禁的就笑出了声。陈怡觉得布利在性格上让人感觉很可爱，而且通过交流也得知布利实际的年龄其实也不大。布利还对陈怡表示，虽然你英语用词和语法都没有什么问题，可是在实际发音和语调上，对于他这样的一个常年生活在英语环境的人来说，听着实在有些古怪。就借此询问陈怡愿不愿意帮助自己学习中文，
顾立也很愿意帮助陈怡改善英语口语发音作为交换。陈怡一听到对方这样说，也就觉得这是一个增强自己外语口语能力的很好机会，同时心里也想对方不愧是美国人，一张嘴就是利益交换。很快，陈怡和布利之间的见面也就越来越频繁。陈怡在第一次和布利见面的时候就已经产生了一些好感，就像很多人说的日久生情。再加上布利在双方交谈的细微之处，总是或多或少地撩拨着陈怡的情绪，一来二去，两个人的关系很快从那所谓的互相学习的利益交换，变成了亲密的男女朋友关系。陈怡父母很快就发现了自己的女儿在大学当中谈了恋爱，更是从女儿的种种举动中发现对方竟然是个外国人。陈怡父母并不反对自己的女儿在大学生活当中发展自己的感情，可是无法接受的是陈怡男朋友布利是外国留学生。陈怡的父母认为外国人在情感上非常的随意，于是就很反对陈怡继续和布利交往。此时的陈怡早就已经心醉于布利的甜言蜜语之中，父母的良苦用心也自然而然无法体会，反而心中升起了一些不满和叛逆的情绪，对于自己父母的话语是一点也听不进去，不但没有停止和布利继续交往，二人的关系反而更加紧密，开始了同居生活。在交往了几个月之后，陈怡隐隐之中也发现布利似乎在感情上并不专一，为了试探布利，陈怡用一个重新办理的手机号注册了一个通讯软件的账号，用了一个假名字和布利进行联系。布利的表现让陈怡大失所望，布利在交流过程当中大献殷勤，更是透露出来了许多陈怡此前都不知道的信息。布利在和陈怡伪装出来的那个账号交谈的过程当中，透露出自己实际上是来自一个叫做安哥拉的非洲国家。陈怡于是非常的生气，就找到了布利进行对峙，没想到布利却理直气壮地说，通过交流早就知道那个加上了自己的陌生账号其实就是陈怡，还指出在聊天记录当中布利说了很多只有两个人平时交流才使用的一些习惯。陈怡听了之后还觉得布利说的似乎有几分真实，而至于布利的身份问题，布利这表示自己最开始确实没有说真话。布利声称许多人对于非洲国家有偏见，固执地认为安哥拉的人经济条件都不是很好，只好选择伪装成为美国人。布利声称自己的家族在安哥拉有着很大的势力，布利的父亲在非洲当地经营着一个铜矿，每年都有着很高的收益，还向陈怡展示了一座豪宅当中拍摄的图片，布利声称这豪宅就是自己家在安哥拉的住所。陈怡也想到布利在日常的交往当中出手也是比较阔绰，反而在心里面认为布利对自己的真实身份有所隐瞒完全是无奈之举，也就原谅了布利。在2013年的一天，陈怡感觉自己身体出现了一些很奇怪的症状，检查之后发现自己居然怀孕了。陈怡当时心里面有些惊恐和害怕，因为自己大学还没有毕业就和布利商量要想把这个孩子流产，但是布利非常反对，坚持希望陈怡把这个孩子生下来。陈怡心里面不想对于这个新生命做出残忍的事情来，可是陈怡因为坚决要和布利交往，导致和家里的关系很紧张，更没有办法接受陈怡在上学期间不但未婚先孕，甚至还要产子。布利这时候提出了一个解决办法，那就是让陈怡办理休学，然后再去办理前往安哥拉的签证，布利会带着陈怡到安哥拉的豪宅当中休养，顺便见一见家人。陈怡听到布利这么说，一时之间还有些羞涩，心想这是不是就是要见对方的家长了。在办理了一切手续之后，布利心里有些忐忑，也有些激动地坐上了飞机，同陈怡一起前往了万里之外的非洲国家安哥拉。陈怡在飞机落地之前，通过机舱上的窗户看着地面上的情况，在高空之上，陈怡看见除了即将降落的机场周边看起来有些现代化设施之外，旁边大片的居民区还是非常简陋的样子。陈怡此时有些担心自己接下来的遭遇了。等到下了飞机，布利叫上了一辆车，颠簸了一段时间之后，在一片破旧的砖瓦房居民区前，布利拉着陈怡下了车，并指着一个很破烂的屋子说，那就是自己的家。此时此刻，陈怡各种美好的幻想都轰然倒塌，更令陈怡无法接受的是事实，布利早在16岁的时候就已经结婚了，那个贫穷的家里已经有了三个妻子和很多小孩。陈怡觉得自己根本无法在这样的环境生存下去，也终于意识到自己长久以来都被布利欺骗了，转身就要逃离开。布利并没有要伸手去阻拦陈怡，反而是让他回头看看自己手里的东西。原来布利不知什么时候已经将陈怡的护照和身份证件都拿在了手中。陈怡刚想要抢夺回来，布利直接将这些身份证件都撕得粉碎，然后随手扔进了肮脏的垃圾堆中。布利突然高声朝着从那间破屋子里走出来的三名女子，这三名女子自然而然就是布利的妻子，将陈怡连拖带拽地拉进了屋子里。布利此时也不再掩饰，几个巴掌就落在了陈怡的脸上，
然后用陈怡完全听不懂的语言对三名女子说着什么，似乎是让这三名女子看住布利。几天之后，布利离开了这个破房子，陈怡似乎完全交给了布利的三个妻子处理。陈怡被这三个当地女人作为奴隶一样看待，每天都比划着让陈怡在房子里面干着各种各样的活。布利也只是很长时间才会出现一次，可就算是布利回来，那三个当地女子也毫不掩饰地对陈怡进行着虐待。布利也似乎只关心陈怡肚子里面那个孩子。十月怀胎最终到了生产的时候，非洲国家的卫生条件很差，很严重的缺少医生。布利家里面的人也似乎并没有打算把陈怡带到医院去进行生产，只是找了一个在当地负责接生的人。那个负责接生的人手法非常的生硬，让陈怡的生产过程痛苦不堪，同时还因为处理过程当中受到了什么感染，导致陈怡在生产之后身体出了问题，变得越来越虚弱。布利抱走了那个刚出生的孩子之后，在陈怡的记忆中似乎就再也没有出现过了。陈怡在生过孩子的第二天就被那三个女人从床上硬拉起来，继续要求陈怡干活，如果陈怡干不好或者是拒绝，迎接她的将会是一顿毒打。终于在2013年，陈怡在被三名女子毒打的时候，看见了那个路过此地的中国工程师，见对方没有看清楚自己的身份，就赶忙用中文跟对方求助。被中国工程师解救出来之后，陈怡被送往了中国大使馆。陈怡跟大使馆说明了自己的情况，通过中国大使馆联系到了陈怡的父母。几天之后，陈怡的父母从中国赶到了安哥拉的中国大使馆，看到了自己已经遭受了多日虐待的女儿，一家人此情此景下的团聚充满了悲伤，抱在一团不住的哭泣。陈怡的父母原本想要直接将陈怡带回国，此时却出现了一个法律上的问题，陈怡的身份证件已经被销毁，同时还在安哥拉产下了一个孩子，这样从当地法律上来说，陈怡已经成为了一个安哥拉的公民，并且在境外销毁中国身份证件的举动理论上等同于放弃中国国籍。此时此刻，陈怡最大的问题是无法证明自己是中国人的身份。另一边，布利在得知陈怡被带入到中国大使馆，已经向安哥拉方面报警，中国大使馆方面已经尽最大的努力让陈怡留在大使馆当中，走出这座大使馆就要被安哥拉当地警方带回去。大使馆给出的解决方案是，陈怡父母需要尽快回国，想尽办法给陈怡在国内补充好身份证明，这样在安哥拉的中国大使馆才能保证让陈怡安全地回到国内。陈怡的父母更是伤心不已，但也没有办法，给陈怡留下了一些钱作为生活费，之后回到了中国奔波于为陈怡取得身份证明。陈怡的父母回到国内之后发现过程并不简单，因为陈怡这情况太特殊了，陈怡的父亲在几十次的碰壁和各种挫折之后内心抑郁，再加之长久的自责和后悔，导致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在一天夜里，陈怡的父亲最终承受不住了精神上的折磨与崩溃，在喝下了一瓶农药之后悬梁自尽。陈怡的母亲精神状态也不是很好，但是为了女儿能成功回家，继续的奔波着。最终通过了几年的时间，陈怡在国内的相关手续终于办好，陈怡也终于得以回到自己的祖国，自己的家。